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5月31号。今天视频来分享一下比特币周线里面这个丝绸线的知识，因为现在也是有看到价格是全部站在丝绸线的上方，但是下方还有几条丝绸线是还没有穿上去。那历史上比特币丝绸线上穿所有丝绸线走成一个正向排列的结构下，一般后面行情会怎么走的？今天来跟大家聊一下，以及也来秀一下，是昨天也是在 Discord 社群上面给家人们分享了一下这个瑞波，我是感觉最近是很强势，支撑差不多是在 0.487， 不过昨天是又涨了，是看还有没有压回，它是并没有压回哦。包括一些朋友也是在问要不要说哈，我个人观点是，你如果开期货不要说哈，那或者等下也来跟家人们聊一下比特币这个 28.8K 为什么会这么磨人？如果 28.8K 过，那下一个上涨的目标会到哪一个位置？包括比特币日线以及4个小时的一些形态，等下也来跟大家讲解。复盘之前可以订我们的 YouTube， 也可以用我们邀请链接注册交易，或者有用我们邀请链接注册过的朋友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上面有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我们先来聊一下这个丝绸线啊，就是价格它是利用1年多的底部。昨天视频是跟大家讲解了一个心理分析，就是在底部的位置，很多人都是在恐慌，都是在投降，甚至有萧条。现在是已经非常的明显，这么大的一些利空 FTX 交易所崩盘以后 15K 都不会再破，然后硅谷银行爆发危机的时候也是跟家人们讲比特币是它的对立面，所以已经是2个黑天鹅事件都没办法把这个比特币给打下去。所以我个人观点，现在就是有可能是在这个位置的怀疑阶段。为什么在怀疑？因为好多均线上面还有套牢盘，特别是这一个60的一个均线，它现在是走平，而且下方还有几条，我这一个 EMA 一个是10的，还有20、30、40，然后就是这个最红色的60。个人观点是下方还有几条啊，比如说20、30、40的3条均线，目前都还没有穿过这个60的均线，所以有可能这个位置也是行情比较磨人的一个很大的最大的一个原因。因为老技术派都知道，我们可以看一下历史，一般大涨的行情，这些均线全部都是多方正向排列。什么是多方正向排列？就是短期组的均线，你如果用均线也可以，5的均线，或者是10的均线、20的均线、60的均线、120的均线、220的均线，它必须是短期的成本，下方有中长期的成本，比如说10的或者是20的成本，在保护短期的成本。那下方呢还有比如说60的成本，又在保护20的成本，更下方呢还有更长期的均线在保护短期的成本或者是中期的成本。所以目前的这个位置是相对比较好，它就是目前是在震荡，而且是利用1年多的底部，已经是把这一个60的均线给它突破，但是这个位置还是需要震荡。因为我们可以看一下，比如说历史上20年的这个位置，来到这个位置的时候，有些均线都还没有走成全部正向排列的结构，甚至这个位置开始有正向排列结构的时候，它这个位置都是会在洗盘。有时候像这种阶段，就是整个市场是在怀疑的阶段，后面再上去也是会再压回。压回的话，像这种位置也是会有很多资金在怀疑，不过大部分的资金都是在希望，或者是后面的比如说乐观啊，以及什么兴奋啊、信仰啊这些阶段。那我们可以看一下19年的也是一样，它这个位置上去以后，这一波涨幅是有一点过高，所以它后面会重新再破这个丝绸线的60 EMA。 那我们再观察一下历史上更早的位置，也是老生常谈，有可能这一次的行情就类似15年的这第一波的行情，涨幅差不多只有1倍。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在这个位置它也是反复的在洗，或者是在拉上去，拉到这个位置的高位，丝绸线都还没有全部金叉穿过这个60最红色的这个丝绸线，就算后面是洗回来，这些位置丝绸线已经是全部走正的情况下，它后面还会有这种犹犹豫豫，就是反反复复
涨了3周又跌了2周，或者是涨了1周又横，基本上涨了1周又横，或者是涨了2周又洗到这种位置。所以我个人观点，最近我们就观察目前的区间跟2015年的这个区间是非常的像，因为也可以细心观察一下当时2015年的这几个高位的一个区间，它主要就是前面的这些成本区是全部套在头顶上面，所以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就这个形态之前有跟家人们讲过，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比特币在20年、21年还有22年，这边是有1个低点、2个低点、3个低点、4个低点、5个低点、6、7、8，接近7到8次的这一个 28.8K 的一个支撑区，主要的一根 K 线就是在这一个 28.8K 这个最低点的位置是支撑，当时是1年到2年的时间撑了7、8次，那它会一次过吗？上一次是跟大家讲要怀疑，有可能这种 K 线才是进攻，这一根不一定是进攻，它可能是一个奔走型整理。奔走型整理现在是压回，我们留意一下最近的整个中长线杯柄的形态杯柄的形态其实买点的位置有几个。上一次的这个 26K 左右的低点，希望朋友们跌下去要兴奋到现在目前是有一些利润或者是想再开多的朋友，我个人观点，你最近就等等看还有没有低点，如果没有低点可以等到这种就是它这一个趋势能不能突破的位置，或者是这个 28.8K 能不能突破的位置，到时候再追加进去。还有一点就是过这个 28.8K 的时候，就是这一条白色的线过的时候，下方要留意，必须要放相对比较大的一个量，最好是能不能放出比这种或者是这种量级差不多的一个量，有可能就是正式有效的要开始突破去进攻。那上涨的高位，今天跟大家讲，如果下一步它真的在这个位置继续横盘，或者是它在这边现在也算不出来到底是测了几次，1次、2次、3次、4次、5次，还是说7、8次，但是我个人观点有可能时间是不够，它在这个位置的时间还是有点短，或者是拉长时间，到时候看能不能突破这一个 28.8K， 是不是在今年的10月份会不会突破，如果突破 28.8K，下一个上涨的目标有可能会去 33K。 当然我个人未来的一个上涨目标朋友们也都知道，后续我们再来跟踪下一个上涨目标，或者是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比特币在周线里面的，其实杯柄有好几个，我们可以画明显一点，像这个位置也是在杯柄有2个买点，一个就是压回的低档位置，因为我们要确立它是上升的趋势，像这种压回低点的位置就是买点。那如果没买到，我个人观点就是这种突破趋势，突破这个趋势或者是突破这个高点的时候，你该追还是要追，因为后面还是会有高点。然后我们来聊一下比特币日线的形态昨天是有聊到它跟阿西现在也是走正向的一个结构，包括这个日线的布林线现在也是踩在这个中轨上方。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日线比特币20的均线因为既然布林线的中轨是踩在脚下，而且中轨就是这一个 20MA， 以前不是有跟大家讲过20均线是我们散户的生命线，那现在价格是在这个20均线上方，反正就是压回就是买点那至于这一个绿色的均线，其实谈不上支撑跟压力，它要过或者是不过也都可以因为整个区间的成本我感觉是全部都是在这个箱体，最好是它不过或者是再洗一段时间，我是感觉这2个区间里面你尽量看还有没有压回的位置。另外一个支撑也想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这2根 K 线它主力不是在这一根 K 线的位置挖坑嘛？挖坑马上第2根遇到多方抵抗，就是这个位置跟大家讲，这2根是一个拇指线。那我个人观点就是这一根 K 线开盘是很重要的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支撑，因为当时主力是在这个位置挖坑挖坑呢，你现在破底方翻上来，就是这个位置 27.2K 附近是很重要的一个支撑。然后我们再来聊一下比特币4个小时的势头线前面在这些低位的时候不是有讲到，这边有可能就是空方输家的量被杀了出去而且包括4个小时的微嘎时也是有跟家人们讲过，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低点是撑在4个小时的微嘎时，然后上一次的这个也是撑在这个微嘎时，上一次也是有在推特上面
有跟大家提醒啊，你去观察一下4个小时，它正好是踩在 Vegas 676的通道，所以有做对到现在，尽量我个人是选择抱住哦，最后还是一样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